哎呦，哈是你，你还啊，你哈是你儿，可对，对的，对的，行，咱去测，再测一下黄带的，哎呦，再检查一下，嗯，站着嘛。嗯，行呗。看摸那么大，等我这么大吧。哦，这这么大了。看这脸摸那么黄的。嗯嗯，别这么轻点。嗯。哎呦！哦，这个这个，走走走走。啊，这不高兴了？这夜人带咱们。可是。嗯，看可是自己整的。嗯。是吧？比你不好了。嗯，叫他测测吧。眼睛不好了。嗯嗯。测测测测了，写了还放心。啊。测测吧，那就是。嗯，你看你脸有点太白了。嗯。俺吃上药了。嗯。吃点还吃了吃了。嗯。抹点药。不吃了，吃几天这了，一下起来吃不上吃。嗯。啊。有时候在屋里跟在外边看脸色不一样，有时候看不准。那屋里光天黄的，不然说他不黄，还是开这夜视门。等我这一天，等我这一天，你这是笨笨。哦，对对对对。我的手应该，你看来我这脸上那个疤。嗯，走，咱这边过来，你这边。这边吧，这边，这边，这边也是少爷。真的，没嘞，没一头嘞，好上了，快黑了，没啥一头。测完了，不高。嗯，我看是139。哦，没事。这以后都不用管了。嗯，这上没事，放心了。嗯，眼看这黄筋下去了。没一点儿，没一点儿的好上了，没太阳了。这水倒的轻。俺家水这边反正烂了。这看白白净净的。哦，你看，没这个脸，好看。那吃了，带毛不带毛不皮筋。啊，这个啥一共有一头。哎呀，没事，哎，那说事儿吧。啊。哎呦，你弄来是呗？睡醒了？嗯。该说是不是到家了？嗯，我来我。嗯。再吃啊，再吃。咦。平时老得叫你多喝点水，喝点葡萄糖，对吧？再肉一点，晒晒太阳的，亲晒啊。嗯，晒太阳，多喝水。嗯。哎呦，我抖，我抖，嗯。等啊，嗯，那凉的那痒痒肉啊，不要讲讲痛。嗯。妈的，摸完身上上班，行的，那你开心进来。换被单啊，来你。画美美的尿不湿。